大家都把目光都聚焦在美国的财长耶伦即将要启程前往北京访问的同时呢，我们看到耶伦进得去，但有人却没办法到北京访问了。他是谁呢？他是欧盟的外交政策高级代表波瑞尔。好，那么呢，这是欧盟发言人所发布的讯息，说本来啊是下个星期，大家知道其实在7月10号他是要访问中国大陆的，但是呢原定的这个访中行程却遭到北京当局的取消，没有说明详细的原因。但是呢大陆外交部发言人表示说，一直有跟欧方保持各层级各领域的交往，欢迎波瑞尔高级代表在双方方便的时候尽早访华，也愿意跟欧方继续的保持沟通。好，这位波瑞尔先生事实上本来在今年的4月份呢，他是应该要访华的，但那时候他也是没去，这次也没去成，那一次是因为他得了 COVID， 好，他确诊了，所以就取消了。可是这一次他却是被取消。请教一下帅将军，差别在哪里？为什么这一次进不了北京呢？因为你美国在搞这个大家选边站嘛，那欧盟也在跟着那穿上跳下了，对不对？那这个问题就是说，你跟着美国的同样在打经济战略的这个制裁，那你这个时候又要来，那刚好中国大陆总理也到德法去访问过，这样是不是谈的什么内容？有没有好的回应不知道。那这个东西哈，经济战略同样是攻守两守的，不能说我老是被你这样挨着打，我没有回首，我没有棋子，我没有筹码。是，所以今天中国大陆摆出来的这个问题就是说，你也不必来，不方便，我不想跟你中断，但是这个时机不对，那就回去你自己好好想想是哪里不对。是，那第一个。第二个，中国大陆也宣布，你制裁我，我也有东西制裁啊。所以这个东西就，这一段新闻最主要是中国大陆的态度表明得很清楚了。我不再是说做一个不平等的，你站在一个上位指导的立场，予取予求的这种做法，是，我不接受了。换句话说，中国大陆的态度越来越硬。今天耶伦来，那只是让你来谈谈，那你还至少你们这些集团的头子嘛，虽然没有什么谈判谈的好的结果，至少我对等的是头，是你这个欧盟的是二手三手，那你再等会儿吧，所以这个东西我觉得手法很有意思啊，是其实内容不重要，重点是中国的态度在这一次啊表现得很明确，我不再是很怕或者任你欺负了。对，是，所以这是大陆方面的一种表态哈。那是不是这个介大使？因为最近其实我们看到欧盟峰会才刚落幕呢，事实上又是把中国大陆视为什么？视为一个对手，体制的对手，经济竞争的对手。所以因此呢，在这个时候，中国大陆就觉得不方便去了。我看到欧盟驻华大使有表明说，其实这一次呢，这个波瑞尔他要去北京要谈什么？他要谈俄乌战争的议题，他要谈人权的问题。所以这个时候就更加觉得不方便了，是吗？没有，这个其实中国大陆哈给这个欧盟这个所谓的这个外交安全的高级代表哈，给他一个哈这个近乎外长的地位啊，其实是巩固他的地位，是给他面子啊。因为欧盟的话，美国以前更不承认了，美国人常常以前就说，我们要打给欧洲，我不晓得这个电话要打给谁，意思就是说你欧洲哪有一个欧洲啊，你欧盟就是27个国家的比较复杂一点的国际组织而已嘛，你就是国际组织里面的这一个成员而已啊。是，而且跟这个欧盟打交道啊，事实上啊，像他这种身份背景啊，现在中国大陆觉得不必了。你后面27个老板，你来这边东西，你把27个老板通通加起来，通通来跟我谈，你根本没有代表性嘛，是，对不对？因为他要应付他后面27个老板，什么东西都夹进来了。而且过去他对华都态度都不友善啊，并不输给冯德莱恩的。他事实上的话，所以这个你要了解欧盟的体制，因为他27个老板，今天立陶宛要把他意见加进来。对不对？强烈反中的这些东西都要加进来，你能不买立陶宛的代表账吗？所以他的角色不一样，所以中国大陆现在就你们不要来了，我来是抬举你，我是认可你欧盟是一个联盟，
可是你也不是单一的国家。对，那我说实话，我重点我跟法国德国讲定就好了，法国就代表法国意见，德国就代表德国意见啊。我可以用分而治之的方法，我不把你聚在一起，把你当作人模人样，当作什么欧盟的代表。是，所以呢，你根本授权就不足，你只是一些意见而已。是，你真的能执行的时候，欧洲执委会、欧洲的理事会，通通是合议制。对，一个国家反对就什么都做不成。那我干脆跟德国、法国打交道就好了。是啊，还需跟你的？你要拿大，你要跟我谈这些我不乐见、我不乐听的东西的话，你还坚持的话，其实你是对你自己的后台27个老板交代。那你不要拿我当演员啊，我没必要跟你上这个舞台唱戏。是，你就是一个人唱独角戏。对，所以这是一个很现实的一个决定。是，那而且中国大陆现在的这个说好在画底线，也就是说很多事情。没有不谈，你没有那个哈，你没有足够的，怎么讲呢？你背后足够的这些实力哈，你不要来找我谈。哎，我今天不跟你谈，你回去你看，你下次再来吵，我更不见你的话，搞不好你在欧盟内部啊，二十七个老板哈，就轮流教训你。所以啊，你自己要拿捏准，不要老是来搞这个哈。讨没趣嘛，就这样是，而且再加上，其实近期我们也看到呢，这个大陆方面已经宣布了，从8月1号起，包括镓跟锗这些半导体的原料都要限制出口啊，要用审批制哦。所以呢，现在我们看到西方国家是不是猛跳脚了？而且在欧盟方面呢，我们看到是欧洲联盟的执委会，欧盟的执委会表达关切，甚至还质疑啊，说。这个中国声称此举关乎国家安全的说法是有问题的吧？他还说，这些出口限制与保护全球和平以及稳定的需要无关，无关。所以杨老师，所以到现在目前这样子来看的话，到底是不是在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要看欧盟的执委会的意见呢？它上面这个欧盟理事会还没表达意见，欧洲的国家也都还没有一个一个出来讲话，倒是欧盟的执委会是帮冯德莱恩跳出来讲话回应这件事了吗？我先打脸他一下。执委会说中国大陆针对镓跟锗的这个就是战略稀有矿物的这个管制跟国家安全无关。你知道锗这个项目啊，这个稀有矿产，大概全世界就是中国、俄罗斯跟美国，美国也有哦。但美国在1984年，他就因为这个稀有矿物是有战略价值，所以停止开采。那不是马上打脸这个欧盟？对不对？马上打脸这个执委会。美国在1984年就这么做了。然后呢？当然，因为这个开采的过程，事实上它是一个。大型的矿物当中的很小，不到1%，所以它的整个成本过程很繁复，也很高。那因此，美国那个时候呢，这个就决定说我要跟别的国家买，这也反打脸美国。当你在讲全球化的时候，你自己把技术、人员或者是这些产品禁止给中国大陆，你要保护你自己的供应链，但是呢，你自己的供应链最重要的原料之一的镓跟锗却是中国大陆，完全提供你，因为镓大概全世界23万吨，对，中国大陆占80%的储藏量跟就是出口，差不多86、87。锗呢，锗大概就是这个就是大家都有，可是呢，主要的还是以中国大陆作为出口。那中国大陆的储量大概差不多是68%左右。是，所以也就是说，其实别的国家也有，但是别的国家并没有做类似的这样子的开发跟提供。那现在我觉得其实是这个8月1号的开始哈，这是对美国这几个礼拜连续采取的这些科技战的升级。对，对不对？比如说 AI， 比如说投资。比如说日本的原料，比如说荷兰的这个 ASML 的 DUV， 对，美国现在连云运算、云服务都要禁止，是，对不对？那还要玩什么东西呢？对，那我当然要去反制你。记不记得在2018年9月15号开始，川普对中国大陆采取第一波的这个关税制裁的时候，大概隔了2个礼拜，中国大陆就马上反制。那个时候，事实上，当然美国输往中国的这个项目并不高，但是呢，他也采取对比的这个反制。那一直从2019对华为的科技战开始到现在，中国大陆的反制措施其实是没有的。
他等于就是忍气吞声，哦，然后呢，自己举国力量来去投入做研发怎么样之类的，对。但是呢，他现在找到一个，就是说，我觉得这个根本已经放在桌子上已经放了很久了。对，其实你就可以了解，因为这个跟整个需要时间去评估嘛，也是一个这个东西。第二个也是因为他一直来的这个态度，不是要去跟你做对立的。不去跟你做对抗的，而是做全球布局，大家合作。它某种程度甚至是一个过去这个自由贸易，然后全球化的拥护者。嗯，是。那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当中，如果你对我的制裁，你是不是能够在政策上做转变，然后发现到对你自己的科技、对你的企业影响也是很深的时候呢？然后你慢慢的了解我，透过这个沟通，发觉完全没有用，完全没有用。这一次叶伦虽然来。当然是维持个对话，因为叶伦毕竟还算是华盛顿仅存的鸽派。可是呢，这个布瑞尔，他就是小冯德莱恩。是。对，那冯德莱恩在就是上个礼拜的欧盟高峰会的时候，在那个之前，他就提了一个就是叫经济安全的战略的这个说帖。对。那法国、德国事实上都还反对的，但是他强行通过。这个。就是这个外交安全的这个代表，他就是小冯德莱恩，他到这边北京来，我觉得就不需要再来废话了，对不对？你如果还在跟我说这些废话，然后对媒体去做一波的这个宣传，那你没有了解到我的这个态度，对不对？然后呢，你又不这个听这个真正找到中欧之间共同的利益，那其实何必让你来作秀呢？浪费时间了，对不对？所以干脆不要让你来，但是我让叶伦来。所以你看，这个是有差别待遇的，是确实是。那但是呢，这个虽然叶伦来，那但是呢，你针对我的这个科技产品不断的在升级制裁，我也反制。对，所以你看现在就变得非常错综复杂的这种情况。对，确实，而且这个制裁是不是会持续的升高？哈，我们等着看。今天我们看到呢，光是在这个大陆的这个外交部发言人，我看这个现在哈也忙着都要回应相关的这些这个议题哦。那么你看他这个汪文斌今天就讲啊，他说其实呢，这个加跟者是有明显的军民两。用的属性实施出口的管制，其实根本就是国际通行的做法。欧盟的成员也有对部分的物项实施出口管制啊。那么，其实刚刚我们老师刚刚也提到，就是说美国其实自己也何尝没有管制呢？所以，中国政府是依法对于这些相关的物质做实施出口的管制的，确保用在合法用途，而且强调说不针对任何特定的国家，好，不针对任何特定的国家。但是你觉得大陆吃素的吗？今天其实我们看到一位大陆的前商务部的副部长，他已经透过媒体的一篇独家专访，而且这还是大陆的《中国日报》哈，这个报纸呢特别刊出了一篇独家专访。你看他讲什么？他等于就是在预告你说后面还有啊。他说其实这一次啊会这样做是深思熟虑的重拳出击，不仅打得某些国家慌，还被打得某些国家疼。那么这只是一个中国反制的开始，中国的制裁手段跟种类还很多。如果对华高科技限制继续的升级，那么中国的反制也会进一步的升级。所以你怎么制裁我，我也已经准备好要准备怎么制裁你了，帅将军。当然，这个前面讲的是这个是军民通用的商品，欧盟的代表是强调是商用，对社会经济有关系的，是他就不敢提军。军，因为军对稀土、对锗、对镓都有需求，对，而且需求量还不低。刚刚杨老师讲了，你美国有，可是你要建立一个生产链，建立一个生产的工厂，加工污染不是一天呐，是，对不对？那今天很简单嘛，你在制裁我的晶圆，晶片，对不对？但是晶片，中国大陆也不是完全被你制裁，因为12寸晶片以上的这个成熟产品是大量的需求嘛，对，它还可以满足，它只是在5纳米、7纳米到3纳米这些晶片发展还赶不上嘛。对，所以就是说，打仗都是这样，衡量我能承受的程度是多少，你能承受的多少。所以，我不管这个中国大陆这个部长，他的讲话是多还是少，至少这个态度已经摆明了嘛。是，如果你这样子继续下去的话，那制裁很多嘛。对，而且美国也在那里耍这个。玩这个话语我不讲制裁，我讲叫去风险化。去风险化。但是风险的定义是怎么定的？是你美国定。
什么事你都有风险。是，那中国大陆说我也有风险啊。对呀、啊。对，所以他说也经过安全审查，对不对？你连一个手机都变成一个间谍的器材，一个气象气球都变成一个太空监视的一个东西，对，对不对？那你这个风险是不是你定义，而且定的毫无道理嘛？嗯哼。所以这个东西啊，刚刚我讲了，欧盟这个代表他的分量不够了。嗯。那中国总理你直接跟德国、法国谈嘛？是啊。那是有实力，有这个经济上有来往，直接跟领导人对话嘛？对，那个是有贸易来往的嘛？其他那些小国家没什么贸易来往，我跟你谈什么？是，所以这个问题就是，我基本上还主张这是一个态度的转换。嗯哼，以后的制裁手段，那么大家等着看嘛。是啊，对不对？事实上，这个我们刚刚讲军用的用的可多啊，洛克希德马丁出产 F-35，难道不用吗？ 对不对？对啊，军舰不用吗？一艘军舰要用多少？用的比 F-35更多的稀土？对啊，它的35产量太多了，是啊，每个都要几百公斤啊。是。第二个，你欧洲代表跑来谈俄乌停战，你够分量吗？还谈中国大陆人权，他喜欢听吗？所以这个东西你是蹭声量还是怎样啊？哦，是啊，沾酱油啊，沾酱油还是薄板面啊？薄板面好，所以就不用来了啊，大概是这个意思。可是呢，这个介大使今天其实欧盟还特别强调哈，那美国也希望说，哎，你们不能说什么国家安全呐、啊，哦，那这个其实好像意思是不构成理由是吗？可是今天如果当美方祭出制裁，或者是欧洲的国家要祭出制裁的手段的时候，他有考虑到所谓的国家安全吗？所以你谈国家安全，中国大陆也谈国家安全，这是不是很合理的呢？那接下来是不是可能又要进一步的看这些美国的国家或西方的国家要怎么出招？那么中国大陆接下来又要如何反制？还有哪些招啊？那这个前这个商务部的副部长魏建国讲得很清楚啊，是深思熟虑啊，然后仔细研究啊，那绝对不会是只有这两个军属而已啊，对啊，那还有大量的稀土啊，还有很多中国大陆啊独占的这些啊，不管是科技好啊，原料也好，还有一些这些产品也好，是那多得很啊，问题就是说，你今天这个制裁其实。大陆的军方的专家讲了，基本上就是针对军火工业了。嗯，对，因为这两项金属基本上它对于这个哈雷达，所以说相列阵雷达它里面哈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列阵雷达，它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元素。另外还有一些晶片，这些晶片里面也需要。那不过它今天中国大陆整个的实体清单也不过三个公司而已啊。嗯，所以它这个管制的方法很简单。就是说啊，所有的中国的这个哈，这个这两样金属的出口商啊，是你要出口这两样东西，你就要提出申报，要核准，要批准。那申报的时候最重要一点，我认为核心的内容就是你要告诉我这是个原材料卖出去以后啊，它最后的终端产品的最终产品的使用者是谁？对。这 end product 是在哪一家公司？因为你很可能只做一个晶片，晶片有什么用？晶片今天做到放到 F 35就是武器，对，放到这个电视机里面，搞不好就是电视机零件，对。所以他即便要查 end product 的，就是说 end user 是谁？ end user 是这个要管制的。那中国大陆现在管制的 end user 只有三家公司啊，就是洛马跟这个雷神跟美光嘛，对，你如果说最后你申报说，哎呀，这个东西最后到洛马，那你就不准，对不对？啊，我就不准。如果到雷神，我就不准。所以他今天这两个金属现在就是对这两个公司，就是针对美国军火工业。是。那所以就是说，它是有一个很精准的打击的一个目标的，不是散弹枪啊。是。所以欧盟在那边是打乱帮枪。欧盟是打散弹枪，中国大陆是讲打什么？是狙击手。对。那所以就是说。中国今天的实体清单就三家，美国光中国厂商1300家，是啊，美国是打散弹枪啊，对，所以可是问题你就知道了，这个国际上有些国家有些人种他就认为这件事我做是符合正义，你做就是哈违反正义。这个杨老师，所以谈到现在的话，那你看呢？这个中国大陆现在，刚刚我们有网友说睡狮醒了，现在开始反击，但是接下来要怎么出招呢？其实这个怎么出招也看对方怎么回应哈。是。那举例而言，像荷兰，它那个 DUV， 对，三款
他是说从9月1号开始你来申请，然后呢我来一项一项核可。8月1号开始的中国针对这个甲跟者也是这样一个做法，对不对？那但是前提你要提出这个最终使用者以及最终的这个产品是什么，对，那他会有个名单，所以这会有两个东西。第一个，如果你荷兰或者是美国也是一样的，就是说这个有一些大部分让我过，然后有一些你可能扣留住，那我们也采取类似这样的东西。你是说像类似像之前因为 F35 的时候，那时候因为也用到这个稀土的原料嘛，所以那时候不是就被抓包出来，然后就说哎呀，所以你这个稀土磁铁原来还是用什么用到中国的这个原料，那后来就是说啊，那这个就是用特许放行的方式，也就它不像是过去美国跟日本针对那个原料的部分，那个从7月23号开始的嘛，它是一刀切全部，那它会让你说，哎，我们这个来看你怎么应对我，不会是比较有一点像外科手术一样，但另外一个方式哈，它可能会也有它的名单会增加出来了，现在是只有3个是没错了，是对不对？那以后如果说你持续的对我扩大的话，那我也会增加你的名单，增加我就是针对要制裁你的这个黑名单，制裁避免这些最终产品流到这些公司，可能是军民两用，可能是这个军火公司啊，军工业，那也可能是在我们中国境内这个营商可能违反相关的规定被制裁，类似像美光的这样的一个公司，所以这些名单也会开始的增加。那如果说是这样一个走向的话，那双方就走向了对立，就越来越严峻，那就比到底你美国还有什么招，对不对？对。那但是呢，我又卡住最关键，你是卡我技术，卡我人才，但是呢，我卡你最关键的原料，对不对？对。那这样子看起来，日本的那个原料还算是中间的这个商品呢，对不对？因为像是这个钾，生化钾，那在台湾最有名就是稳茂嘛，因为生化钾做的就是那个类比半导体，类比半导体就是说我们的声光啊这些东西都是类比的这个讯号，因此它接收之后呢，它做转化放大，然后呢转成这种数位，再送到数位的半导体里面，每一个手机里面都有几十个，是，所以类似像是雷射啊或者这些东西都会用到这个东西，那可是稳茂做的这个半导体，因为那个类比半导体是一种工艺的技材，它不是什么太高科技，可是它是一个老师傅要发展出来的一种工艺技术，可是它前面制造的这些原料是日本来的，可日本最关键的这个钾又是从哪里来，从中国大陆提供，是，所以一层一层告诉你，你如果真的要做这样子的科技战，那是打不完的，而且是大家这个可能相互毁灭都有可能性呢，确实好，也谢谢这个千里刚才呢也加入我们的头条资优生了哦，欢迎哦，这个欢迎大家踊跃的加入我们的会员哦，而且我也要在这边再广告一下哦，请大家要踊跃的也要帮我们什么订阅频道，因为头条开讲呢在破百万之后，我们现在的这个频道的点这个增加的订阅数呢觉得速度好像慢了一点哈，所以还是希望能够赶快好，也欢迎莎莎哈，欢迎你加入我们的头条好学生，好加会员，大家一起努力，一起踊跃来参与谢大使。所以刚其实这个杨老师有谈到的就是有关于荷兰光刻机这个问题哦，那现在呢其实你看对没有错，其实呢荷兰 ASML 它的光刻机3款里面2款先进制程的部分它予以限制，应该是说这个成熟的制程的部分现在目前是没有设限，可是谁知道它还会不会又因为美国的施压又要设限呢？但是现在好，不管怎么说啦，现在大家都说哎，你觉得这个到底这样子的反制打压中国遏制中国的发展到底对于中国有伤吗？结果看到市场研究机构 TrendForce 啊，他们的报告是认为说，尽管受到很多国家设备出口有管制的影响，中国大陆晶圆代工12寸大约当产能市占率呢，预估在从2022的24%，其实到2026年能够持续的提高到26%，那么甚至呢还有机会能够再提高到28%。这个介大使，现在目前来看，中国大陆其实还是在努力的在跟时间赛跑，不断的在精进追赶着啊。那已经越来越有突破的情况之下，是不是就算反制也难以获得成功呢？对，晶圆本来就它不是什么高科技啊，12寸晶圆片嘛，对啊，那个不太容易，它不是牵涉到你这个晶片，那晶片就不一样了，晶圆是原料嘛，所以中国大陆都是有。那晶片的话，现在就是说，
也不过就是这个是讲的是28纳米嘛，嗯，对啊，40、28纳米，嗯，事实上是成熟制程啊，中国大陆已经都可以量产了，中芯半导体这些啊，这些已经是大规模生产，连这个。连台积电在南京厂也是生产28纳米的啊，是，对，连电也在生产啊，所以中国大陆事实上会把这种，我们以前就讲了，会把这种成熟制程的这种晶片啊，做到白菜价，嗯，白菜价，白菜价，因为中国大陆这大量生产下来，对，你全世界其他厂商都倒，就是中国可以生产，那你高端晶片这次想说，哎呀 ，ASML 的这个好，把突然啊，美国说要把这个好，这个好 ，DUV 就是好。这个是 EUV 是极紫外光，嗯，那 DUV 是深紫外光，深紫外光是14纳米左以这个以下的这些以上的这些啊成熟制程的嘛，对不对？你如果7纳米是说成熟跟这个好先进制程分一点的话，14纳米你现在也要进。那原因是说中国大陆他们发觉哈，美国的有一个厂商发觉说中国大陆。用 DUV 也就是深紫外光、啊嗯、居然哈、啊、也就是中芯居然做出了7纳米的这个好晶片、嗯、是，那也就是说那美国说哦那还得了，所以 DUV 也一起给我进，所以这个科技事实上每个国家都有他自己研发能力，你不见得都一定要靠外国提供技术，对，那中国大陆美国制裁就是说这些哈，美国管制给中国大陆科技又不是今天开始，嗯哼，从韩战开始就有了，是这种军工科技就一直在挡啊，是，对不对？连当时钱学森他是美国的弹道专家，他要回中国去服务，他都给你关了5年呢、啊，是，他要把你脑袋的东西从最先进的到落后5年嘛，很简单啊、嗯，对。可是现在中国的东风飞弹，你美国你指出来嘛，哪一项中国的东风飞弹是偷你美国科技的嘛、嗯？你能指得出来吗？是，对，那中国大陆的那个空间站。那个对接高科技啊，中国的这个长征二号火箭从不出事啊，那靠的是谁的科技啊？你美国的火箭还要发射前连延迟2次，对，那为什么中国有自我研发能力嘛？是，所以这个火箭都可以太空间站可以对接了。这个制造点晶片有这么难吗？嗯，好，现在呢，中国大陆说，我们其实不想要对抗，我们只想要合作，我们要跟更多的友善的国家、友好的国家，大家一起来努力的发展合作。现在透过许许多多不同的组织，而现在接下来我们看的就是上合组织啊、哦，上合组织呢，现在在北京啊、哦，我们已经看到呢，这个举行了这个。会议哦，伊朗国旗升起来了，哎，所以呢，这是代表什么？成员国增加了个伊朗，欢迎新成员的加入啊、哦。那么就在这一天呢，大家看到是伊朗的总统也表示了感谢，然后呢，还特别在加入了这个上合组织之后，讲了什么呢？就说去美元化很重要啊，去美元化。您看他这特别讲。现在构成西方主导体系基础的就是美元在主导，要建构公平国际体系，就是要在地区里建立的关系当中消除这种主导的工具啊。所以呢，应该关注的是我们上合的成员、合作的伙伴进行贸易的时候，该用本币来进行结算啊。好，第一枪就是直指美国美元的地位来挑战了。那现在接下来呢，上合还要再扩容，哎，要扩容以后下面还有一个白俄罗斯，预计2024也要加入，哇，这个帅将军怎么看？伊朗是个大国，伊朗的加入啊，刚好就是中国大陆所主张的这个美元霸权危害很烈，大家都要受过汇差两次汇差的剥削嘛，美元霸权，嗯，所以伊朗一来就选了这个痛点先打嘛，在上合会议里面打。为什么伊朗跟中国大陆会很好的关系呢？中国大陆在中东所有的作为，我不干涉你的主权，我们经贸发展互惠互利，是，那跟美国很喜欢用军事霸权去主导很多地方，对，所以伊朗这一个第一枪他的加入的话，这个因为他被美国制裁了很多年了，憋久了啦那当然选了美国最大的恐惧就是石油国家慢慢跟你脱钩，伊朗也是大的产油国啊，是啊，它唯一的这个大笔的外汇就是靠卖油嘛，是。那中国大美国堵它堵得很凶嘛，嗯，
还用那个核子发展的这个东西啊，一直在卡他嘛。是啊，所以伊朗一来就是宣选美国最大的痛点来发言嘛。而且现在是中俄一的铁三角就成型，中俄的铁三角加白俄罗斯进来，你隐隐约约你看的陆权国家的发展的趋势已经出来了嘛。嗯，你看，欧亚板块里面，中国大陆最大一块，俄罗斯最大一块，中国一块，中东这一块嘛。那除了印度在南边以外，这些国家的结合，以前是被海权国家所封锁、宰制、剥削。是。那现在这个痛了以后，你像那个商品一样嘛，你压得越凶，中国大陆一定花更多的钱去发展嘛。而且跟中俄一样，都有核武的能力。都有核武了，因为伊朗也。只差一步啊，嗯，那个浓缩铀已经到了可以快要到可以发展核子武器了，所以这个问题，那伊朗最大的对头是以色列嘛，以色列居然也没有讲出一个很激烈的反应，是，所以这个时候就看着中国大陆在外交的这个战争里面取得胜利了，是啊，外交战它的战果收获蛮好嘛，对，那习近平还警告。这些国家你们小心啊，美国的颜色革命又要来了。哎，是，这个待会我们就会马上谈到哈，要请教这个杨永明老师，因为习近平确实呢在这一次他谈到了几个重点哈。当然首先你说去美元啊，去美元到底要怎么做呢？习近平是不是告诉你方法了哈？您看他致辞的时候说，建议扩大上合组织国家本币结算的比重，这是第一个。然后呢，又说拓展主权数位合币货币的合作，哦，这个就第二点。再来第三，推动建立上合组织开发银行，哎，所以我马上想到金砖国也有开发银行的成立。来请教一下杨老师。其实我觉得昨天7月4号的这个上合会的这个就是高峰会哈，先谴责一下，哎，这个印度也实在是太没有印度了。本来今年3月还发了邀请函要办实体的高峰会，但是呢，我觉得很显然是莫迪被美国说服或者是压力，哎，我给你国事访问，你不可以让，主要是这个普丁，哦，在这个战争之后到，就是印度来参加这个样子高峰会，他把它变线上，没有关系，其实我看习近平这个讲的这个话的内容啊，他是准备好的，也就是说他讲第一点，他说要。这个各个国家从地区的整体的长远利益出发，高度的警惕外部势力，在本地区进行新冷战，煽动新冷战，哎，然后反对以任何理由干涉内政，推动颜色革命，哎，是，因为这整个区域从中亚到南亚到中东，过去就是不断的动荡嘛，对，这是海权国家的一个阳谋，也就是他让你陆权之间哦，不断的因为有领土的争议发生冲突，你就永远彼此在那边彼此这个对抗，但是呢，你没有办法去对抗海权国家的这样一个主导性，然后呢，整个这个区域也不断的有内战，不断的有这个国家之间的战争，然后发展这个落后。现在大家平定下来，但平定下来，其实经济的发展，这整个的发展其实还是要以政治的稳定为前提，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提醒哈。是。那第二个他说，还是要坚持经济全球化的方向，反对保护主义、单边制裁，然后呢，反对搞筑墙设垒，然后呢，脱钩断裂。是。那这个东西当然就是说是针对中美之间，尤其西方对于这个中国的这个整个贸易战到科技战。第三点他说，要把蛋糕做大。然后呢，他真的讲蛋糕哈，对，没错。对，然后呢，建议扩大国家本币结算的份额，拓展主权数位货币合作，以及推动建立上合组织的开发银行。那金砖银行全名叫做新开发银行，已经在2020年就成立的。那个时候的第一任行长还是印度人，现在的行长是巴西的前总统罗塞夫，对不对？对。甚至。金砖银行到现在为止，其实已经贷款超过300亿，美金。那这一次，我觉得上合这个动作就表示说，那一个是这个新的开发银行，那我觉得当习近平讲到这个话公告出来的时候，一两年之后就会做得到，你放心。然后呢，这个本国货币的结算要增加，拓展主权数位货币的合作，这个跟数位人民币是有关系的，对。所以这三个东西，我觉得在2-3年之内，大概。在上合会都会出现，可是各位要记得，上合会最早是开什么？是反恐的，
对，对不对？它是一个安全组织，它不是一个军事联盟哈。对，我觉得过去、现在跟未来上合会都不会是一个军事联盟，这一定要搞清楚。西方人搞不清楚，他就认为说上合会就叫红色北约啊，这就完全误解。但是呢，这里面上合会从安全、政治，现在进入到经济合作，是为什么？因为昨天的一个会议很重要，伊朗加入之后，你就看中、俄、伊这三国在上合会形成一个连结，对，同时也代表什么？中亚、南亚、中东和中俄的这样子的一个以欧亚陆块为主的连结出现，嗯哼，它是一个大地缘的这种区域组织。所以当这些项目，当经济合作的这些项目，主权货币基金或者是本币结算以及这个开发银行都成立之后呢，不要忘记已经贯穿整个上合会的就是什么一带一路以及中国的这个投资，对不对？所以当这些经济上的以及金融上的开始贯穿的时候，它的稳定性就更高。是它的将来啊，对抗就是海权国家的这种就是说对抗的这个机制跟底气就会更强。好，这个谢大使，那我现在回来说，这个这次上合组织开会发布了印新德里宣言，好，新德里宣言，结果呢，有人就讲说，哎，印度是在干嘛？是人家都要这个一带一路哈，那就是唯独你印度不在里面，所以是要自己搞印度版的一带一路吗？好，然后呢，在这个宣言里啊，其实就想说，哎，你是要拐个弯来骂人吗？哦，因为有观察人士，当然这个有外媒分析啦，哈，就说什么相互尊重主权啦，不使用武力啊，这种字眼大概是印度在暗批中国吧。可是呢，也有人讲说，哎，那这个宣言里面有提到，会员国应该避免宗教不包容性、激进民族主义、种族歧视以及仇外心理的扩散。那讲的这个字眼是不是其他的成员国反酸印度的呢？大使，印度这个国家有个特色啊，他跟他所有的邻邦通通打过仗，而且呢，极为关系极不好。哎，这是印度第一个特色。这是特色。那印度在上合组织里面也有个特色，跟其他所有成员国都不好。哎，所以我认为印度加入上合是一个错误，上合应该要找个机会请他离开上合，因为从战略上讲，他就是一个什么黄鱼，因为印度是次大陆，他跟这个欧亚大陆来讲，他是比较偏僻的，他只有在他的这个所谓西北角他偷占了一块克什米尔，才好找到一块进入到中亚的通道，但那块土地也不是他的，对不对？那块土地到现在，他上前几个月办那个世界观光年会啊，结果跑到克什米尔去办啊，这些包括上合所有的国家都抵制他，等于说很故意。对，上合国家通通都抵制他，而上合国家基本上80%是回教国家，对印度在关在印度，把印度在里面欺负他那2亿的印度籍的穆斯林，那些泰国那些回教国家吞得下去吗？所以印度是木马屠城记那个木马，所以他是破坏上合组织的。这次这个峰会就充分显现出来了。上合组织还有三个对话伙伴，这三个都比印度更适合。我告诉哪三个？蒙古。这个还有阿富汗，还有白俄罗斯。那上合组织不需要，完全不需要印度，它是欧亚大陆的一片连结。那么从这个太平洋一直走到大西洋都可以。上合组织现在最重要的一个伊朗进来了。伊朗下次再进来一个沙烏地沙特啊，沙特后面还好多，就比较阿联酋。对，就比较符合上合的这个宗旨是一个陆权世界的大结合。陆权国家打通这个丝路，古丝路，古丝路哪有印度的份啊？所以印度事实上是个错误，我认为找个机会把它踢出去。好，所以他现在不要跟这个一带一路跟中国大陆合作，一带一路刚好是不是刚好而已啊？对，帅将军。对啊，这个因为这就看出来“一带一路”在上合组织里面的关键性。因为什么？你开会开了半天没有实际效益，这个关系是建不起来的。是。但是你有这一条铁路过去，“一带一路”过去丝路，沿路这个银行也开了，它可以投资啊。这些国家可以顺着这个“一带一路”做生意啊。那中国大陆也可以拿了别的国家投资，把“一带一路”更打通啊。但印度沾不上边的，它北那边一半是喜马拉雅山跟他们隔掉了，这边
又有阿萨姆邦跟他也不是很好，是对不对？巴基斯坦也不是很好，而且你在里面除了缴获以外，没有什么角色可办嘛。你是美国驱动的嘛？只是因为俄罗斯跟你关系还不错，是当年才你进来，还有一个。没有很多国家不会忘记惨痛的经验的。对，中东国家里面一直到那边呢、啊，欧洲，对这个颜色革命，16个国家差点被颠覆啊！利用宗教的，你看孙尼派跟这个什叶派啊的矛盾，利用这个国家什么酋长国家跟那民主的自由的对抗，就各种的矛盾搞得每个国家都乱，还有引起内战，那美国在外面在插手，所以这些国家都有痛苦的经验，你知道吧？是。都有这个经验，所以今天上合组织一出来，好不容易美国的手伸不进来了，这些国家参与的程度就高嘛。我讲最重要就是实际的利益看得到，对，因为这条铁路开通以后，做生意的、做贸易的、做建设的、做投资的，大家都均沾利益嘛。所以这种才能够紧紧的拉住这些国家的团聚力嘛。对，那为什么沙特他们急得要进来呢？对不对？伊朗这个一跳进来。以色列就那沙特就很放心了嘛。我们在52台被撤照，我们在 YT 被限流、被黄标，我们在脸书被检举、被降触及，我们全都遇到过。但是我们不放弃，让真相被听见、被看见。我们现在有自己的中天新闻网 App， 这里永远不断线，请您赶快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因为这个 app 非常贴心，中天的新闻、直播、节目全都在里面，一次满足。